小白花的男人没地位的吧？双腿跪下，跪就跪。哼，外面几个相好，我到底几个？2个什么？你听我说，有2个，打死你！哦，他一直记得，但是郑重点嘛，郑重。别打气，没说话了，绿灯。好呀，这贵不贵？我觉得你这个对吧？我今天记得你要省点儿东西还可以分回去的。哎，这个我的这个地方你要省点儿就是哎，这个行，这个好，是吧？看不起了啊！外面可以完全打到小白花的男人没地位的，都是也不现在大朋友们要不他们拿去，要不他们梳妆打扮对不啦？那是好男人哎，是哈，对不对啦？是好男人，对，那是跪下的那种，这玩意儿。你我觉得呢，我觉得我这个地方呀，这个也比你打得好。你来干嘛呀？吃啥呀？榴莲的吗？壳呢？不应该把它跪一下吗？你吃，买的呀，这么买的？你是不是无颜出镜？给你留点什么？什么？给你留点什么？留点啥？这榴莲降火吗？吃吗？有点酸啊，空倒的，倒了醋了吧？我情商不够。我的呢？不要松。最美海岸线总是要很蜿蜒，才足够让人往返留恋。你的爱是好得了。拥挤怎么出现？还在弄，煮面。完成所有的画面，就算苦辣酸甜尝过一遍，只剩喜悦。只有我了解这幸福感觉，没别值得去付出一切。能够遇见你，认识你，喜欢你，爱上你，感谢我的你。是啊，是你自己没考起来吗？我是在的呀。我配不上你，你配啥配？你是那个，你那个绳子是不系了吗？晴朗的天，宽阔而耀眼，每个黎明都需要有眼神圈。往回看，每兜一个圈，每一条迂回的曲线，都是为爱上你被许诺的浮现。只有我了解这幸福感觉，美得值得去付出一切。能够遇见你，认识喜欢你，爱上你，感谢我没你眼泪。只有你明白我有多值得。笑容一天一天都永远。给我留点面子。要下去吗？不要，走上来好累的你。我要翻回来啊。那我翻回来，那我们走吧。他不要我带你们下去，那我只能听他的了。可不可以你把我宠坏，坏到我什么都不爱？英台说他要进去，那我就从了他吧。哎呦，云霄怎么和我在新码头上看到的不一样？越来越美了。观众都没有。刚才他们说要看你，要看那个万福书院那个。
他说了拜拜，只要我红就会回来。我天生可爱，原配表示很愤怒，云霄很大气吧？只不过给君君准备个榴莲嘛。这句话说的话，你就君君你自己说了算吧。我自己说了算，给你卖个萌啊，给你泡个背影，给你们俩泡个屁。大老婆，你做了什么表情？不是他大老婆，他老婆是他老婆在自己那个。搬东西他们是说女孩子不是她自己这个盖头要么到我头上，要么到她头上，她自己不到你头上，你头到前面去。你们给她再来个盖头好不好？她是说我，她没有头，然后自己买，怎么给你买一个头？能不能的？我天生可爱，古灵精怪，仙女下凡来这个世界。学校里的第一个老婆，我在学校里我没老婆，对，那好像没有，我没有，学校里有老婆吗？今天怎么嘴又爆？我是和谐社会，不适合武力解决问题。是子文吧子文，姐姐要吃素了。我会的。林莎姐姐。这样给青青姐姐。有一个听力的问题。妈，我有点花掉的同学。妈，你这个问题一定要看见，不能花掉。他们应该反复敲。你是我的小宇宙，我要做你的星球，我要在你左右。我们小百花的男人没